现在跟各位来介绍我们在颈部我们的颈部跟我们的肩膀的一个刮痧的一个方法好，那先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一般在刮痧使用的工具都是使用在牛角或者是用杯子或者用其他的这个铁质的东西那一般使用牛角刮痧板或者是用杯子来讲的话都容易破坏到我们的皮肤的部分我们接到这个工具以后我们跟我们的调气板来做一个对比好，那首先我们在刮痧的前提来讲的话我们不可以干刮我们一定要在它的背上涂抹精油，那切记了不可以没有精油或者是乳液用干刮的部分那这样会造成皮肤的伤害好，我们涂好精油以后，我们开始来操作那刮痧事实上来讲的话它可以让我们如果是有中暑的部分如果体热的部分它非常好好，那我们刮痧，我们是从我们的第一椎刮到我们的大椎这里那往下刮一寸一寸的刮好，那这个动作事实上我们也力道我们也不宜过力好，那我们从第一椎然后刮到大椎以后，我们一寸一寸的刮那力量不宜大那再来我们刮它的膀胱经那这里是风池穴非常重要好，那这块我们肩膀的部分我们是用斜角的侧边来刮的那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刮痧就是当它有出痧即可好，那我们可以看出我们将我们的这个颈部的部分跟肩膀的部分来做一个刮痧那现在痧已经出现了那这个部分是我们的颈部跟我们的肩膀的部分那我们开始来使用我们的调气板那这调气板来的话，在刮痧就完全不同于我们一般的刮痧板那我们首先来的话从我们的顶端这椅背的部分那我们也是一样，从它的颈部这边往下刮一寸一寸的一寸一寸的刮。那使用我们的调气板的话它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因为我们在操作的过程的话它就会释放眼外线还有我们看不到的能量。那调气板的话我们的操作的部分的话我们边在刮痧的时候它已经边在调气了那它可以使我们的这个皮肤的话它不会破坏到我们的这个皮肤的部分那再来比较简单的一个操作就是我们可以用我们的这个移腹的这个铁栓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非常好用我们还是一样轻轻的由上往下由上往下轻轻的那我们现在是操作肩膀的部分的话，我们是用斜的那我们可以看出来我们使用调气板来讲的话它所出的痧跟我们一般使用这个牛角刮痧板出的痧是完全不一样两个把它做一个对比那我们使用我们能量调气板在刮痧来讲的话，它就不会造成它的皮肤这样伤害那这个位置来的话我们可以把它做一个特写那这个位置是我们使用一般的牛角刮痧板或者我们使用其他的，它都会造成它的皮肤跟微血管的爆裂那甚至于过程里面的话，它回去以后它有可能它还会痛个2-3天那甚至1个礼拜都有可能所以说在刮痧过程它非常简单非常简易，可是
选择工具是非常一个重要的。那工具的选择对我们的自己人或者是患者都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好，现在跟各位来介绍我们的背部刮痧哈。那背部刮痧也是一样它非常简单第一个，我们一定要上油千万不要干刮造成皮肤伤害好，那我们刮还是一样，从我们的大椎从我们的大椎一直往它的背部脊椎一直往下一直刮好，那我们的动作还是一样由上由上而下由上而下那还是一样一寸一寸的往下刮。当我们的操作的过程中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发现它这个出痧的部分，那我们在操作过程也是一样千万那力道也不要太过于使力那我们第一条我们是刮它的背椎好，那我们来刮它第二条那膀胱经那离它的脊椎1寸我们的操作还是一样由上往下那操作的过程千万记住力量不可以太大那整个操作的过程里面非常简单我们就是一样同样的操作方法就是往下刮1寸1寸的。那使用这是我们一般的这个牛角刮痧板好，那再来就是我们来操作我们第二条膀胱经离我们的脊椎3寸这个地方那它的操作手法也是一样由上往下。那这是我们第二条膀胱经了好，那我们刮我们都出痧了以后我们来操作这个肩胛骨的部位那肩胛骨的部位也是一样侧的。那接下来这是肋骨那肋骨一般来讲的话会比较敏感那而且也比较疼痛的部分那所以说我们在整个在操作的过程里面来的话一定不能太大力好，那肋骨的部分我们是用斜刮的部分好我们即将结束那我们可以等一下我们可以做一个对比使用这个一般牛角刮痧板还是使用我们的这个5星堂的这个调气板那刮出来的痧是完全不一样好，那现在跟各位来介绍就是我们背部整个一个刮痧调气的部分那在使用我们的能量调气板，事实上它的操作非常简易那我们的手的握法就这样握好就好那在背部的部分，我们还是一样往下走就往下走这样就可以了那所以说在操作我们的调气板非常简易好，那我现在操作给各位示范给各位看一下好，我们就是这样那力量也不用太过于使力就以一般的力气就可以了好使用调气板的刮痧调气的时候跟我们使用一般的刮痧板是完全不一样因为它不会破坏到我们的皮肤跟我们的血管那使用我们的能量调气板在做刮痧调气的时候那它的方法真的就非常简易而简单就往下刷就可以了好，那往下刷以后来到它皮肤都是是鲜红的那事实上鲜红来的话它已经出痧了可是它就是不会造成皮肤的破坏跟微血管爆裂那我想这个差异最大就是在这个部分那不会造成刮痧的2次伤害
那如果说我们使用过去的这个刮痧板汤匙啦、杯子啦、牛角啦，那都会造成它的皮肤的皮肤的伤害跟微血管的爆裂那在使用我们的调气板，因为我们的调气板它当然它先天的就是它有红外线那再加上它有非常强的一个能量那实际上我们在刮痧以后我们这样在刮痧的时候，它就是在做一个调气的部分它已经在帮你调气那我们可以看出它整个背都是鲜红色的。那实际上这样它整个背都是鲜红色的事实上它痧已经都出来了好，那我们的肋骨的部分也是一样左斜角的部分左斜角的部分。好，我们即将结束。那我们可以把它做一个对比那使用我们的能量调气板跟使用我们一般的这个刮痧板它的差异就非常大那所以说在这里跟各位建议刮痧事实上来讲的话，它的手法非常简单我们就是一学一懂就往下刮就好那千万不要来尾刮第一个这非常重要的一个要点那再来就是我们如果选择我们的工具当我们选择错了工具以后，可能会让它痛了2-3天，甚至1个礼拜。选择工具非常重要当你选择对的工具以后对你的家人也好你的客户也好是一种福音，也是一个福气那如果说我们使用一般的刮痧板以后刮完痧，当时它也很舒服，可是当他回去的时候，有可能会痛个2-3天甚至1个礼拜所以在这里跟各位建议，如果选择对的工具那在整个操作过程它就这么简单而已一学一懂那也祝大家身体健康谢谢。